咳嗽，我那个咳嗽完之后嗓子疼，耳朵眼儿疼，就是我这脖子现在你就能看出我这边拉一直也是这边甲状腺结节这边烫，拐的我这脖子这边拉也烫，嗓子那个咽呐还有点干，就这个尤其右侧这个嗓眼干。现在还有口干口苦吗？还干，但是比以前轻。但是我觉得就是你给我补血了，是不是那回开药？我感觉就是那个嘴唇红润是挺好的，血好上。身上有劲儿，没那么乏力。对，那前儿没有劲儿。要坐车，我这起早来一般，上回我就觉得我头晕，这回还行。气血足了，人气血足了，身体自然而然就舒服了。这痰湿还挺重，舌苔两边还有痰湿的印儿。我舌苔。那甲状腺4级就比较危险了。是啊。然后我这咳嗽给我咳嗽够呛，现在就嗓子咽痛也疼，完了那耳眼疼。跟那药没有关系，还是感冒造成的。还有现在我月经一直没来。月经没来是吧？那你说吃的调整它这个能规律啊？尽量你50岁了，它来就来了，不来就拉倒了，你就别考虑了，你知道吗？是。只不过特意去考虑它了。行。因为正常女同志月经就是48岁到52岁之间。这个年龄段就顺其自然了。为啥？因为你有月经反倒麻烦，因为你像你这甲状腺结节啊，这个乳腺增生啊，子宫肌瘤，它都是经血的濡养。现在咳嗽有痰没有？有痰。痰什么颜色的？白色苔痰。那两天给我咳嗓子疼，就像有点咳嗽破了是咋的？有点血丝子似的呢，有2回，就白痰。完稍微有一点黏。还有大夫，我就是这个右侧啊，就这块儿，我觉得这里边儿，我吃2、3副药左右吧，我感觉里边有点隐痛，但不明显啊，有那么一点点感觉。你过去做过 B 超没？肝胆有没有问题？我没做过。你抽时间后做个 B 超，看看肝胆有没有问题。后腰这里边啊，跟着这块能是肝胆区域啊，我不知道这是哪儿。对呀，肝胆的反射区嘛，肝胆在这个位置，这个位置后面是反射区。然后就有点觉得隐痛，但不是太明显的，就是有那感觉。你说我这右侧的嗓眼吧，还有点干，你说大夫有点啥感觉？就像是，我就感觉就像那结长得挨着我那支气管近似的，就像在贴在我的气管壁上那感觉，有像有东西贴那感觉。上回来我忘说了都，这回我就想起来，完我这一咳嗽，我说，完我寻思，我说是不是这玩意儿？这个药跟这些病，这俩地方像打仗似的，是不是这玩意儿长得离那气管近呢？你说呀，完了他就互相干啥呀？有对抗似的。这家给我咳嗽的，但咱也咳嗽。你说这个嗓子疼得吃点啥药能控制住它？不用，这只给你加点药。但我就没有啥症状，真是。你感冒咳嗽那不是症状。我就是。好了，我把调整完了啊。我给你去了2味药，就加了4味药啊。去了2个加4味药。对，就是这里给你加点清热解毒的。